3月份的川西，前一秒还是这样，现在下的是雨跟冰粒儿的混合物。第二天早上就成了这样。我一个人在这暴风雪里过了一整夜，为你们守来了这样的风景。我正在单人全国旅行的路上，只为探索各种小众秘境，记录自然最原始的美丽。昨天我住在雅安市的一个停车场，今天的目的地是野乐湖。从雅安出发需要先经过石棉县。我们现在到石棉了，然后找了一家路边的一个土菜馆，尝一下他们这儿的有一个比较有名的菜叫摊摊肉。今天晚饭要自己做了，吃完饭抓紧时间去买菜。哎，终于停好车了。这个超市东西很全啊。野乐湖距离石棉县不远，但是山路蜿蜒曲折，海拔也从石棉县城的800多米上升到了2500米。本以为会一帆风顺，结果遇到了要过路费的。窗户不要开大啊！过来了，啊！我们现在快到野乐湖了，大概还有个10分钟吧。就是刚才一不小心把导航给退出去了，然后现在又没有网，哼，就只能沿着路走了。哇，我们现在快到露营地了，然后等一下，你看外面的风景。我们今天就准备在这扎营了。现在气温这只有6度，然后还刮着风，还挺大的。看这边云的这个运动速度。我准备测试一下我的帐篷，看看它能承受多大的风吧。我对它的抗风能力表示怀疑。事实证明，在这种大风条件下搭帐篷确实不是个容易的事儿。拉了3条风绳，然后侧面用石头把它那个下面的雪群都给它压上了。现在准备搬桌子、椅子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进帐篷了。结果刚搭好帐篷，雨就下了下来，这运气也算是不错了。这个是我的汽油炉。点燃酒精，给汽油炉预热。好了，等它预热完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点火了，点火煮肉。撇去浮沫。我用这个工兵饭盒能煮出比电饭煲还好吃的米饭。OK， 然后盖上盖儿。用小火慢慢给它煮开，大概1个小时左右，应该就可以煮的比较好吃了。这边的高压锅现在已经正在炖肉了。见证奇迹的时刻。
nice， 香甜软糯。现在准备做一个油泼辣子。然后呢，加点醋，再加点酱油。这一口汤下去，感觉体温上升了好几度，太幸福了。外面雨一直不停，气温应该降到0度左右了。吃完饭赶紧回到车上。终于到车上了。刚才发现我的被子，就是靠近门的这块的被子，已经湿了好大一片了。就是因为我这个门没关好，然后车顶行李包的一个绳子从这个门缝这块耷拉下来了，然后呢，那个雨水呢就顺着那根绳子往下滴，结果呢就整个把床的这一片全给弄湿了。哎，真的是难受。现在的温度是10度，还可以接受，多穿点衣服就不冷了。臭猫已经在睡觉了。好了，那我也准备休息了，晚安，朋友们。起床了，现在车里的温度只有应该5度吧。打开门的时候，感觉就像步入了另一个世界。难以想象昨晚的暴风雪有多么猛烈。收拾好东西，继续出发。路上的美景又让我每走几步就得停下来拍照。随着野乐湖之行即将完结，天空也终于透出蓝色。阳光穿过云层，和雪山、湖泊一起，组成了这样一幅壮美画卷。以后我还会更加深入探索这些小众秘境，把极致的风景带给大家。